很多公司 OPC， 只有我们是独家。你如果没有去上过这个课，你不知道嘛，对不对？那我们会有一些 DM 的东西，可是有的时候大家印象也不是这么样的深刻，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说，从这个课程里头，我们可以知道说产品的来源就是以 OPC 为主，所以几乎每年它这个部分讲 OPC 会讲很久。我们这一次也是前面的部分讲 OPC， 讲等称压的部分讲很久，因为那是我们公司的王牌。那王牌的东西我们可以讲。那我们上个礼拜不是去听张志凡的那个地方研讨会，连他一个小男生20几岁的人他要做这个网络生意，他并没有只有在卖网站他还跟你说他不是主修网络中心，他也提到说每个人要有每个人主修，他的主修是等生涯你会觉得很惊讶。一个26、27岁的男生跟家人一起做美安是不是号称网络生意？那大家是不是把网络这边讲了很多？可是他说他主修是什么？因为他觉得这个比较容易。因为网络中心的话，你要会，那你就知道说，在他的地方研讨会里面，他也会很简单的，你不是要说很专精，可是基本的概念是不是有？那我们不见得每个买得到这一场票，因为这场的票6分钟里头是不是清空？没有票，大家买不到。那第二次又开放了，还是有限，还是很多人没有买到。那我们这次相信我们那天有几个人去，我们便当应该有15个人啦，因为有人有订便当，我看到大概是总共有15个人有这个机会去上到这个产品专题的课，我觉得非常非常的珍贵那就是说，我们也请这些有参加的伙伴们，能够就他们所听到的跟大家小做分享，没有办法说全部copy过来，没有办法。其实说那个 PPT， 你也没办法说，即使 PPT 给了大家，你还是这样看不懂吧？你看不懂，对不对？所以那我们也录音录了之后，那当然有机会你去重复听。可是你如果说还是听不懂，没有关系，之后是不是有很多产品课？那我们再去产品课，因为你知道那一天是2000多人的一个会场，本来票已经卖完了，后来又追加，你知道吗？他的票是这样子，3大区块挤得满满的，2000多人在那个五股工商展览馆里头。我们也觉得说这张票我们觉得蛮取得的银枝也参加不止1次嘛，3次，已经参加3次了，对不对？那觉得收获大不大？非常大，而且来的人比往年都还要多，非常多。我们觉得不可思议，为什么那么多人在那边那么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参加3次，你为什么会去参加3次？当然我觉得它这个跟年会不一样的是说，我觉得它把每一个产品它的原理，然后它的这个机转什么都讲得很清楚，然后它的出处，然后它的工厂，它的品质保证，然后每一样都讲得很清楚。这是前面我们大概就花了一个早上3、4个小时，就在讲这个 OPC， 然后碧龙剑的一个好处这样子。然后之后再开始做每一个系列的这个制作这样子，然后包含什么视力的啦，然后这个美式生活的，然后老人保健心血管、分节等等整个系列，然后去讲解的很详细。所以说，我觉得是说，像我们的客户，很多人可能就不知道说，我到底给他东西，我到底要怎么搭配？然后有些客人还会问你说，为什么这样，为什么那样子的时候，那我觉得来上这个产品论坛都是很值得的。那我觉得就是说，就是这个真的是比那个医生来我旁边就坐那个长庚医学院的那个骨科主任。他是说这个讲的真的都很专业，而且我们台上的这些讲员都是博士级医师级的这样子，然后甚至是资深的教授这样，然后领域都包含各界的这些医师这样，所以他们来讲的时候都非常专业，所以连我们的那个旁边这个长庚这么有名的一个骨科主任坐在旁边都说，真的很专业，比他们的生医年会
都知道那个生意年会还要讲内容还要丰富啦，因为那种年会大概就是每个人就我的研究怎么样怎么样，但是他觉得这个内容丰富，所以他也觉得很值得。那就是来，我觉得就是，我也觉得其实我以前觉得大会对我来说，一刚开始的时候，我觉得大会也是觉得说啊好多人哦，然后那个场面是很庞大，然后产品论坛人反而少，可是它票是很贵，但是它那个内容是非常的扎实，而且那个笔记啊要一直做这样子。然后其实上一次啊一定不会全部都会，因为它内容真的很多，而且真的太专业，所以我觉得就是每一年都会持续去，然后我觉得慢慢就会更了解。那当然是。我觉得大家还是很推荐大家去，譬如说像今年他就还讲了那个婴儿的那个护肤系列，就是那个爱的奇迹那个系列，我都觉得很不错。它为什么好在哪里，然后可以帮助什么样的问题的人，什么样的人需要这样子，他都会跟你讲。其实就是我先讲这个儿童营养，我觉得很不错的是说，就是为什么他在这里放入儿童营养。那他其实在这边做了很多的一些研究跟调查的报告。体重管理与儿童营养怎么会放在一起？其实他前面做了很多的文献跟报告，讲到那个我现在叫卫福部的统计资料，说现在台湾的胖小孩的比例是增加的，而且呢，在台湾呢，这个成人啊。变胖的这个比率也是增加的，患男性都是增加的这样子。然后我其实那时候听，我也觉得很惊讶的部分是说，怎么会有这么高的比例？而且这个比例高到一个什么程度？是亚洲第1名。台湾。不可想象哈！其实我可能自我形象感觉很好，我都觉得我们应该。我们台湾人应该可能都比日本人还要瘦这样子，结果没想到竟然变成那个亚洲第1这样子。然后用我的电脑先试试看，好，既然它就会变成那个亚洲第1，然后所以我就觉得我的那个良好的自我感觉马上就破灭了这样子。然后我在想，难道是因为我身边我们的伙伴都瘦瘦的吗？就没有感觉。既然我们台湾竟然是变成亚洲第1。肥胖，那这个对我们后面会造成什么影响？其实这医疗费的支出、身体的健康的问题，还有现在台湾走向老年人社会嘛，那这个肥胖它中间有讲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是说，会影响我们脑部的健康，你的智力会退化，那跟我们的血统有什么关系呢？孩童太胖的结果就是将来会影响到他的智力发展。然后呢，他当中也举了一个很有趣的那个图片，就是这个台湾啊，去年啊，健康代表字是什么？第1名，给你们猜。代表。肥就是肥这样子，然后就后面呢就有很多，譬如说什么忧郁啦，然后什么一大堆的这样子。其实他说忧郁啊，还是跟肥有关，因为太胖啦，自我形象不好啊，然后就常常会忧郁这样子。所以就是说，这个肥胖影响我们很多健康的层面，当然什么酸啊、痛啊什么的都是这样子。所以他就讲到这个息息相关。然后他讲到说，这个儿童啊太胖，他自我形象也不好，所以会影响到后来他的这个人格的发展、智力的发展。然后他从小开始得心血管的疾病的这个比率都是增加的。然后他讲到一句话说，孩子小时候胖不是胖，这是中国常有的名言这样子。他说不，现在小时候胖就是胖，胖其实呢分2种，一个是说你的这个身体细胞从小是这个胖细胞的数目的多少这样子。那你的胖细胞呢？你从小就把它开始增加很多，因为小的时候它在成长的时候，它就开始去长它的胖细胞这样子，然后胖细胞增加变很多这样子，然后所以小时候它的胖细胞越养越多了，然后等到大的时候呢，它的胖细胞又开始变肥大嘛，所以一个是那个胖细胞肥，一个是胖细胞的多少会影响你的这个肥胖的一个程度这样子，好，所以不用理它，好。
所以呢，这个部分呢，就是说，所以你会造成后面你小时候胖到长大呢，都还是会一直胖，持续胖下去的问题，这样子。好，那，等一下，没有，小颖，你要使用那个这个档案的话，所以他就讲到说，其实孩童啊，他在从小的时候，他的胖的问题必须要注意。然后他讲到，其实现在孩童啊，营养不良的比率是比以前偏高的。很惊讶哈，我们小时候上学的时候，老师都会说啊，要吃均衡啊，要营养啊，要多吃啊。可是现在小孩子营养不良的比率是比以前高的，为什么小孩子变胖，然后现在社会经济变好了，结果这个小孩子营养反而不良，因为就是吃素食，然后吃了很多垃圾的食物，吃过多的碳水化合物这样子。所以造成这个孩童的整个身心发展什么，通通都偏低。所以他在这当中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比较重要的地方。所以我觉得这个在全新生活里面，我们对于这个肥胖的整个概念啦这边，然后后面他大概在这里到说，这个我要先讲哪一个部分？我先想想。好。就是说，他这个课程讲到后面，当然也会提到说全新生活的一个重要，还有营养均衡的重要这样子，所以他就提到说要怎么来改善。好，那当然这中间讲到全新生活的这一整个课程。好，那今天公司有公告说我们的那个热个已经缺货了，然后他会用其他产品再取代，然后热个会重新调整配方以后再上市因为服务对这个里面的一个补成萃取物的一个这个内容做一些调整它的剂量要做一点调整，所以要隔一段时间之后才能重新上市所以提醒每一位伙伴，如果你有伙伴需要的话，你要帮他们做一些内容的调整。然后呢，他在这边有提到很多这个低升糖的这个好处，我就不再赘述。他后面有在提到说，之前大家有用过的白肾豆会再度出现这样子，就是未来我们的全新生活的一个趋势然后它还有一个那个 Servato 这个绿咖啡豆的萃取物这样子。然后呢，这个就是减少碳水化合物的部分然后它还有一个让你食欲会变成正常有些人的食欲是非常非常的旺盛这样子，所以它我们叫做饱食中枢有一点点放大，或者有一些人是坏掉的我不知道吃饱的状况，所以它有出一个新的产品叫Leptico 这样子那个 leptin 是这个受体素，所以它的新的一个产品呢，它就是让你有一个受体素，然后呢还有这个针对这个一些压力过劳容易产生肥胖，因为我们在全新生活有讲到压力会造成一个人的肥胖，尤其是腹部的肥胖、脂肪的囤积，所以它在这边有帮助，有给一些产品，这个就是未来应该是今年就会即将上市，再重新上市的长青，可以帮助大家去调整这个适应的部分，然后还有一些正常代谢的部分就是这个铬的部分然后它这边就是有提到增加肌肉的部分，就是这一个雪克好的这个蛋白质那因为他为什么会强调说好的蛋白质的重要？其实我觉得就是我带全新到现在很多人都觉得我都有吃肉，我有吃鱼，我有喝豆浆，我不想要喝雪克，所以雪克买回去的时候，你问他很久都没有再吃，然后其实雪克你真的有喝的话，大概2个礼拜那一罐就没了这样。你会发现雪克喝很快，可是很多人一方面觉得不是太甜或者怎样，然后他就会讲很多理由，雪克就放在那里都没有喝。其实他就讲到说，好的蛋白质来源很重要。好蛋白质的来源因为什么？它里面的蛋白是乳清蛋白，是非常珍贵的乳清蛋白。然后最好的蛋白质就是有2个，一个是大豆蛋白，一个是乳清蛋白。那它帮你萃取出来。其实他说，我们一般正常的食物会摄吸收很多蛋白，不是那么容易。尤其像这个红肉的部分，那它的这个蛋白其实需要很多道手续去分解。那我们不是马上就可以吸收到它的蛋白质，然后再来就是说，它还要经过很多的转换程序才能变成你身体的肌肉这样。可能你还没有
吸收可能又排出去了。所以其实蛋白质不是像我们想象，我有吃肉我就一定会有好的蛋白质这样子。好，所以雪克在这边给大家做一些补充这样子。然后他在这边有针对下半身脂肪肥胖的这个可以帮助的这个部分，然后做一些说明。那其实帮助下半身肥胖改善最好的，他这边就是提到红花油这样子。好，那这个红花油它是从红花油里面萃取的，那就是针对顽固的腹部肥胖、下半身肥胖，然后可以有效消除它的脂肪，而且它还可以维持你原来的肌肉，它不会因为你就是要去消那个脂肪，结果把你的肌肉给消失了这样子。好，然后谢谢。然后我就看到刚刚那一张透视图就好了，这一张。那我觉得他在这一张，有来上过我全新生活的人，我都会讲到这一张哈。那这一张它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 point， 谢谢。那它这个不是我自己做，所以它这边挡住了。其实我们从它脚部这边看到它的这个踝关节就已经有一些弯曲的部分，因为它的踝关节这边承受全身的重量，所以它踝关节弯曲，然后再来它这边的膝关节跟这边的膝关节比较，它的膝关节是比较狭窄的，所以它的关节也很容易出现问题，常常我们都将来会需要治。然后呢，你再看到它大腿骨这一边这个股骨颈这边其实也都是很容易骨折的部分。那它的钙呢，身上的钙其实也是比较容易跑出来的，那所以它也会有容易骨质疏松，这其实跟它的肥胖都有很多关系。那个详细的那个机转我不说明啦，时间有限。那其实插一下，他说这个胖人不仅说这边，他还说脑部对，他头部都有脂肪，对，所以对，你看到他的这边的皮下脂肪，身上的皮下脂肪就比这个人还要多很多。然后呢，你看他的这边腹部的这边，这个是肠道脂肪，白色亮亮的都是脂肪啊。那你看他腹部这边的皮下脂肪，这是一节又一节这样子。然后他腹部的脂肪比这个人多很多。然后你看他的膀胱会比他小因为什么？他腹部的脂肪太多，都把膀胱压扁了。然后如果是女生的话，将来容易尿失禁；如果是男生的话，将来就是容易射护腺肥大。然后呢，你看他肠子这边一节一节黑黑的是什么？都有可能大便消化不良因为他的肠子太肥了，把他肠子挤住了，所以他排泄的时候有困难。然后呢，你再看到他的肝脏他的两边的肝脏看起来不一样，一个比较亮，一个比较暗。瓜拿毛后，离心就包杯这个叫脂肪肝。然后你再看到他的心脏，他的心脏我们也讲说他比较肥大。然后再来我们先看他的肺部太胖，所以他的这个肺部的空间也比他还要小。所以他的呼吸常常缺氧打呼然后缺氧当然造成你脑部的不好。脑部缺氧将来对你的智力老人这个疾病都有影响。然后你看他的心脏外面亮亮的一圈叫什么？心包油是不是？这个叫做什么？肥肠肝心包油然后你看他这边整个皮下脂肪都很厚，然后到肩膀这里都比他多。然后你看他这脑部这边亮亮的，他这里没有。这个亮亮的两块就是那个将来你很容易老年痴呆影响你智力的这个部分，我们叫周种样硬化啦，或什么斑块都有。所以它这些脂肪是影响到你的全身。然后呢，这个中国有一句话讲得很好，叫脑满肠肥对，所以这个跟我们全身都有关系。所以你什么样的人需要全新生活？对，需要健康的人都需要，从老到小大家都需要。作为这个我们就这个结束的一个注解。然后其实讲到这一章，我们刚刚讲到关节这一章，那我们就顺便讲一下这个关节的保养。大家对于我们关节保养有哪些产品可以使用？钙对，然后你要建议你的顾客怎么使用？钙一天最大量可以到多少吃？上限。
上限，有钱就无上限。我们的钙大概就是可以到这个一天最多就是5匙这样子。真的有极大需要的人，最多也是只有6匙。好，这是我们的这个已经极大上限了。然后虽然它是很好吸收，没有错，但是它还是要经过一些代谢循环。然后因为它的钙离子的关系，然后使用钙的时候要特别注意，不能跟哪一些产品一起使用。好衰的。运维，好，然后矿物质粉，好，因为它里面有铁，然后钙是2价，铁是2价，所以他们会互相竞争。那顾客问你说吃钙会不会结石？你要怎么回答他？不吃钙才会结石。对，但是为什么？接下来要问你为什么？这是好问题，好，对不对？所以在那个课堂上，他就有告诉你，因为其实钙呢，本来应该是在我们的骨头里面做循环。当你缺乏钙的时候，其实是我们的血液缺乏钙，所以呢，你的骨头里面的钙会跑到你的血液里面去，然后你的血液的钙浓度会增加。然后一开始的时候是这样，所以你平常去验血的时候，你都不会发现你有缺钙啊，那你有验钙离子都正常，为什么？都是从你骨头里面跑出来的。然后呢，所以你都不会觉得说可能我缺钙啊，不会啊，所以抽血验不出来你缺钙，你一定要去做什么一些骨密度的检查，才会知道你的骨头缺不缺钙嘛。所以那个钙跑到血液里面之后，全身循环，然后它一定会经过肾脏的循环代谢。那你的肾脏这时候就会有很多的钙在那边，然后最后是不是就会造成结石？如果你在身体质的一些关系，就会造成你结石。所以你补充钙反而是让骨头里面的钙不要出来，所以反而会降低你结石的风险。好，没关系，听完以后稍微记一下，有点复杂哈。好，然后顾可宁怎么喝？运动后喝。运动后喝，然后一天可以喝几匙？2匙、3匙也可以。然后呢，其实啊，医生有说到说，其实我们的关节是关节液里面是不太有什么血管的，所以呢，要配合运动，它才会好吸收。好，那我们的这个里面有一些姜黄，就是还有搭配 OPC， 它可以让我们的血液循环变好，所以它的这个膝关节的保养效果会更优这样子。那有些人你叫他补充 D3的时候，他会跟你说我去晒晒太阳就好啦，晒太阳就会有 D3啊。那你要怎么告诉他我们的 D3 怎么不一样？其实我们里面有 D3 有 K2 嘛，这样子。好，那其实最重要，为什么要补充 D3？我们有一个医生很认真哦，一个伙伴他是医生很认真，他真的去查一个文献，他告诉我们说，那个 D3 你要晒太阳要天然形成的时候啊，你必须要晒完太阳以后1个礼拜不洗澡，你身上产生的那些油脂才能跟 D3 产生作用，才能够吸收进去，有没有？这样有没有办法做到？有困难。对。基本上我们台湾人都很爱干净，一天不洗澡都不行，但外国人可以啦。对，我们没有办法，而且我们晒太阳的量其实不多，晒太阳也会增加罹患皮肤癌的风险。你还要考虑我要涂防晒，然后还要撑阳伞，然后我要怎么样去晒个太阳？不要考虑这么多，我们就是适度的运动，然后补充 D3，补充顾可宁，好，补充钙这样子。其实大人小孩都适用。因为小孩子要长高，然后我们成人我们需要一点均衡的这些营养来维持，就开始要保养我们的关节。那老人家关节当然更需要保养，就不用讲，对不对？好，那我就这2个 topic 我就一起介绍到这边哦。好，因为在这次上课里面，他有比喻的很好，因为我们都知道说钙，那为什么还要D？他是说 D 好像一个搬运工 ，D 好像一个搬运工，它可以呢。把钙搬到我们的血液里面，这样听起来是不是比较很清楚？对，好，否则的话，你的钙没有办法跑到你该去的地方，那所以 D 它就好像一个搬运工一样。然后不是说里面还有一个K2 吗？他说 K2 好像水泥工，就好像一个水泥工，所以它是不是？然后让你的这个墙壁可以更稳固，这样子。对。所以你只有钙好像一砖块，那你砖块如果缺了那个搬运工，它是不是没有到它该去的位置？
然后它如果没有那个 K2，等于没有水泥工把它起好，那这样是大家记不记得？那个对，那个钙就会像乱七八糟的砖块堆在那边，也不够坚固。好，所以钙如果是砖块的话，谁是水泥工？ K2，水泥工是 K2，对不对？那 D 呢？搬运工，这样听起来是不是不错？那里面还提到说，如果镁不足的话，骨头会脆。骨头会脆的原因是因为镁不足，还有肌肉会痛，心脏的机能也不够好。镁要吃。那我们知道说，我们是不是搭配的时候，我们就是有钙，然后再加上 B3、K2、内地。那我姐姐刚好在这边，姐姐哈，你的医生是跟你说让你去补充，除了钙之外，让你补充什么？吃 D3啊，还有吃他的确是因为他今天给我看他的那个医生给他开的检验报告，就请你跟我们讲一下。我吃钙吃了很久了，但是因为年龄的增加嘛，所以就每年要验啊，那个 bone density 也做啊，但是人会老化，骨质密度，所以呢就是看了不够，因为有一年我就不吃钙，我想自己可以。后来就不行啊，不行，不是我怎么样，就是说检查以后就觉得应该加的时候要有加 D3，一定要加，因为不加 D3，你的钙就不能够吸收啊。那除了运动以外，还要加很多其他东西，鱼油一定要吃，因为有 omega 3在里面，还有其他的维他命啊，所以我还不错。我72岁，但是我很行，像50几岁，我做工。在纽约开车开很多，跑很多，做很多可以服侍，所以维他命很重要啊。你们这里有这么好的老师介绍，所以就可以有更好的补充，好吧？好。大家就很具体的知道啊，世泰医生在他的今天早上看的 paper 上面就是写说要补充 D， 还有写 D2、D3，所以再帮他复习一遍，钙如同砖块，然后 D 呢，搬运工。把钙搬到该去的地方。K2 呢？水泥工把它砌得好好的，这样是不是就会讲了？所以我们在镁，那缺乏镁的话会肌肉容易，所以很多人常说的骨头脆、肌肉痛，就是说心脏的机能也不够好，所以我们就知道说，你卖一瓶钙的时候，记得是不是只有一个钙？虽然我们钙里面也有加一点点微量的那个D3，对不对？好。因为那个 D3是主要是针对密度，好不好？好，这样很清楚吗？清楚。好，谢谢徐老师的补充。我们下一棒是肠胃道的保健。